观众朋友们，现在是 TSTV 值不值得买上电视时间，造起来，造起来！来自优酷的这位朋友说呢，说我们上期连 iPhone SE 都没有拿到就开始喷，就像你没写作业就开始说别人的作业写错了一样啊。首先，我们并没有喷啊，再者嘛，我们已经预定了2台 SE 喽。这位优酷的朋友说呢，还要等好几年才能用女朋友的 6S。不用，等期来了，他肯定换。来自 B 站的这位朋友说，店里的5的壳子有销路了，所有卖手机壳的朋友们，滞销的5和5S 的壳子全都摆出来，放在店里最明显的地方去吧。最后，来自爱奇艺的这位朋友说，7S 上市了吗？哈哈，还快了，快了。上来！哎，上来！过去的嘛，怎么不会呢？就按这个呀，你按这个，过去，过，上！哇，你是那个女后期吗？我真的是你的粉丝哎，每期节目都要看，我给你写过信，但是他一封都没有回。能不能让我给你去拍节目嘛？等一下，我们现在在拍节目，不嘛，我就要拍嘛，就拍嘛。好吧，那就等拍完了再说吧。啊，不嘛，要拍嘛，要拍嘛。你没看见我们这里全是胖子吗？你要加入也可以，你要是把这个飞机飞起来，我就让你加入。你真的可以吗？啊，哎，慢点。还记得他吗 ？Parrot 如今推出了第2代产品。公正地说 ，Parrot 的产品每款都极具想象力。那么 Bebo 2值得购买吗？颜值，黑白配色很带科技感，外观比1代漂亮了不止80%。这弧线，这造型，简短的机头长度、机身支架都简洁了不少。它的造型很像太空梭，有木有？是的，你就要用它探索太空啊不，天空了。这屌拽的 LED 航行灯，哇，好带感。不过对于未来战争科幻迷来说，它是不是更像终结者带来的未来战机呢 ？Sky Controller， 如果你确定买了 Bebo， 那么一定要买 Sky Controller。压在没有手感的平板上和握在实体操作杆上的区别相当大。拍摄这样的画面一定要 Sky Controller， 操控距离比平板远，但我们没有能够达到官方说的2公里，这与地形、周围 WiFi 干扰等因素有着密切的关系。如果你有 HDMI 监视器，你可以把它和 Sky Controller 连接，不需要 iPad 也能飞了。如果把连接了 Sky Controller 的 iPad 给朋友，那么你飞，朋友控制镜头角度，或者干脆他帮你飞行，都可以随心所欲了。也不是完全随心所欲。Sky Controller 1、2代通吃，只是所需电池不同。改进：25分钟的飞行时间，上一代11分钟的续航能力，飞上去兜一圈你就得返航了。Parrot 终于听到了大家的声音，2700毫安时的电池造就了接近半小时的飞行时间，这下够爽了吧？飞机在整体尺寸上大了一圈，单个螺旋桨的直径也大了。这么说，它的飞行性能就更好了。是的，官方也给出了视频。好帅，有木有？那么我们说说实际体验，飞行速度1代追不上它，爬升速度更是惊人。而且这些性能的提升的确有助于它更安全的飞行，这一点应该点赞。另外，空旷地带依靠 GPS 安全回家，简直准确的令我吃惊。对于 Bebo 的摄影质量，大家也都看到了。很遗憾，在这一代上，图像质量依然只能满足手机或者平板播放。当然，这也符合 Parrot 给 Bebo 的定位：家庭旅游航拍自拍利器嘛。不过摄像头还是有改变的。
不用改变飞行姿态，你就能拍到更多地面，如此还是挺提神的，是吧？由于 Bebob 使用的是软件算法来稳定图像，所以看这里，获取稳定图像，这些都是无法避免的问题啊。有关照片效果和视频效果，可以看看我们1代 Bebob 的体验，几乎是一样的。好了，再来点智能好不好？这款爱啪啪能让 Bebob 自动跟拍。起飞，光选，然后就是 Bebob 自己的事儿了。点它左右环绕，点它升高，看起来很不错，是不是？其实并没有你想的那么智能了，而且你需要一个很空旷的地方，因为这玩意儿并不能自己躲避障碍。在1代上使用的传感器件，这1代上也有气压计、地磁、陀螺仪、加速计。瞧，离地8米以内，定位好牛逼。Bebob 非常适合新手，因为它超级耐摔。我们在一次测试飞行时，在30米左右高度蹭楼坠机，飞机掉到水泥地上。当时机壳损坏，或许里面还有点损伤，但是整个机身、螺旋桨甚至镜头都完好无损。说到坠机，我由衷的想告诉大家 ，Parrot 的维修效率和服务态度之优秀，在国内绝无仅有。好吧，该吐槽时就吐槽。法国浪漫主义做工继续延续到这1代身上 ，WiFi 信号的丢失和图传的卡顿可以说是我最头疼的问题。本以为这1代会好些，但事与愿违，只要 WiFi 干扰多，你就一定别飞。超视距的 FPV 就算了，没有 GPS 信号时也别飞。值不值得买？单机3998，套装5998。价格虽然比玩具高，但比一些专业或者半专业的设备便宜。所以，如果航拍是你的工作，我劝你不要买它，看看 DJI 什么的，它的画质和稳定性都无法满足严苛的需求。但如果你是新手，只想按个钮就能飞，而且还飞得挺溜，有大把的休闲时间，抓起包包就能走到旷野里飞飞玩儿。结合维修和服务成本这么一想，我觉得 Bebob 2还是挺靠谱的。我们全新的微信公众平台已经上线，搜索微信号 TESTVCN， 关注你所关注。你真的好厉害呀！就是啊，比有些人练了好几个月都还不会。好，我又出现，你又高兴，送福利谁不愿？今天呢，又是看大抽小，还是他。价格699元的全新红色 Parrot Mini Drone Rolling Spider， 可以对地拍照，好玩吧？详细的体验点这里。不过它不是 Bebob， 可别把它飞得太高，否则飞走了可别怪我没提醒你哦。那么如何得到它呢？听清了，这次你要完成2个动作。动作1，关注 TESTV 官方微博，转发这期节目并@3位好友。一句话说出你为什么要 Rolling Spider， 不能是免费一类无意义的话哦。动作2，打开微信扫这里，或者搜索这个公众号，关注它，它就是 Parrot 官方微信，然后发送 TESTV 加你的微博名 ，OK 啦。为什么要关注它呢？因为他们每个月都在送奖品哦，我们一直在给大家找福利，对不对啊？好了，2个动作缺一不可，缺了一个都不能得奖，记住了。本次节目奖品由极富浪漫主义想象力的高科技公司法国 Parrot 和与厂家商家完全没有任何关系的逗逼体验节目组 TESTV 联合提供。
别逼逼，要还是不要，你就说吧。为什么要 Rolling Spider？ 想好了再说。即便没有中699，我们还有 Pirate 的 T 恤送给那些说的有意思的朋友哦。 Test V， 帮你 try before you buy。